看一下这个游戏的角色。你不抓，枉为人，真的不下载来玩个两手，真的枉为人啊！是不是比较难玩？肯定是黄衣，肯定是黄衣啊！讲什么鬼话？壁虎晕过去了，又要解毒了吗？鬼之点穴，挡好，拜托挡好，拜托挡好，拜托挡好。我不敢再播了。今天呢，我们重头戏啊，要跟赤鬼妹妹连麦来一起游玩这款最新的江湖啊武侠手游《江湖如此多娇》，算是2024这个最新啊武侠卡牌的封神之作，是回合制的卡牌游戏。然后登录游戏呢，哦，它七天可以拿到一支六星的武侠神卡，染红小红就他哎，我看活动广告好像就是送他，哇，这是免费。能看的吗？二掌院多有得罪，不得罪，不得罪。啊！这是免费能玩的吗？我每个地方都要把它点穴，我猜这是点穴，这是一个点穴的环节哦，解毒啊，三分女侠。纷纷脱力睡去，好看，还是就停在这个画面。丁特大侠，丁特大侠，哎呀，不谢不谢不谢。是黄英吗？没变成都是吧？抢女子莫愁。兄弟朋友们，如果没有美女。如果没有妹子，那怎么算得上是真江湖？看一下这个游戏的角色，你不抓，枉为人，真的不下载来玩个两手，真的枉为人啊！即刻下载，我们聊天室上方的这个 QR code， 或者透过我们聊天室自己连接都可以下载，赢了。然后这款游戏呢，只要登录就会自选传说侠客送两只。只要登录马上送哦，是自选两只，不需要抽哦。你想要什么可以自选哦。然后有七日的签到任务啊，可以领取六星的绝世黄莺，就这只。七日任务可以领到这个黄莺啊！哇，这真的有点受，有点顶不住，是不是比较难黄莺？肯定是黄莺。肯定是黄莺啊！讲什么鬼话？赤鬼有 cosplay 黄莺哦。我觉得黄莺的精髓，赤鬼应该是比较难掌握。黄莺的精髓，哇哇，这谁？青山少女，这还破掉哎，什么意思？我们去帮帮他吧。背后突袭！哦，背后突袭！嘿嘿嘿，他快抵挡不住围攻了，他快顶不住了，我们出手了，上啊！行侠仗义，来分。怎么多一个秀锦？秀锦是新妹子吗？轻松。轻松秒杀，赢了，赢了！秀锦，清风照弟子，打王赖，看看看，白鹅煞、哦、好像很猛、啊，哇，这么帅哦！锤锤看，哎、欸，我们好像有人助阵哎、欸，哎、欸，没多猛嘛，没多猛嘛，我这很硬，我这王很硬，但就只是肉而已。等一下，我们空谷幽兰一扫出来，满怒了。等一下，直接空谷幽兰过爆，哇，全部砍光，横扫千军啊！哇，壁虎晕过去了，又要解毒了吗？鬼之点穴，壁虎，此地已属白日留影。干嘛？不用帮他点穴吗？哎，恭喜少侠，没有点穴环节啊！我们看看它的几率，卡池详情，传说概率3%，然后保底44必出传说卡，3%。我们先实抽了解一下，3%的话期望值大概30抽嘛，30抽会有张金卡。中了吗？水月门下，壁虎，好大，来了，金卡登场，要自己点啊。哦，还有武器，他这是五个魂吗？五个魂其中一个吗？
白鹅煞是不是刚第一主线第一关的王啊？哦，传说卡，那我们调整一下，谁滚？壁虎你滚好了。滚不了，壁虎滚不了。壁虎这个身手感觉很了得，而且他被捆起来了，捆起来感觉比较好操控，他不会反抗。我真的很恶心啊！等一下我们赤鬼妹妹，你等一下跟他连麦聊一下，我们等一下呢。为这个进行一个抽卡的 PK 啊，比谁比较欧？我有声音吗？你在 cos 谁？你在 cos 谁？原本我应该是黄莺，但是因为今天这个我的黑暗之力实在是太猖獗了，所以我变成里面的壁虎了。哦，变壁虎啊！哎、啊，你的铁链呢？你不是应该把自己链在椅子上吗？啊，你有道具吗？还是我等一下带去你家帮你补强一下？可以啊，这个敬业嘛，敬业的态度一定要有的。啊，你家有八爪鱼吗？那我们今天是不是要 PK 一下抽卡的部分？对，我记得特哥是很欧的人，对吧？我好像大起大落型哎，有时候真欧的时候很欧，黑的时候也会黑到被告，黑到被。你最喜欢哪一只？我最喜欢的是黄莺，因为其实我拍这个江湖如此多娇的广告，然后我那时候演的就是黄莺、哦。真的好，有没有照片？有没有照片？了解一下。他有给一个影片，里面有我。有影片哪里啊？我传给你。哦，你传给我。我操！今天好酷。这个广告这么真实的吗？啊？怎么了吗？喜欢吗？这个瞳孔好猛啊！哇，这个镜头敬畏不太行，敬畏感觉差了点意思，差了点意思。啊，这男主角是谁？哦，你的敬畏可以。你刚刚看我，就想到你是花脸。对啊，我刚刚在偷看魔女花。哦，你知道他那个壁虎真的很，壁虎真的很漂亮。可是那个镜头感觉没有拍到位，你的有，你的有。啊，他特顶不住的。好，来吧。怎么比啊？今天那我们来比，就是谁抽到的传说比较多。那你先。好，我先。对 ，Lady First。我刚其实已经偷抽了十抽。我那你反正十抽应该没有中吧？有十抽直接中传说卡，所以我觉得，我觉得 你有点难赢。可是我，你怎么了？我抽到传说嘞，现在。啊！你十抽就中传说了？对啊，我中了。一张吗？一张。那我羊还是前十抽就有保底啊？应该没有吧？你往哪边转？你转右边还是转左边？右边啊，就十抽啊。还是转右边比较容易。哭啊！那我们现在严重落后。水月庭轩门下，我现在有一只了。好，来二十，等一下，我也中了。啊，你也中了吗？所以他石头会避出一只传说吗、是吗？我不太确定。我中了一只独孤吉，而且刚刚没有金光啊，还是我是王？独孤吉，是我刚刚中的，我们两个都中一样。这个还不错。对啊。哦，那一比一，再来。壁虎太太。所以你这二十抽是有金卡有金色的吗？好，我已经那我来第进入三十抽了。好，我也来。有了，上货了。我在前面等你吃呗。我看到一道金光了。传说哎，我叫芊芊。为什么我们两个都可以一起中传说啊？缘分，除了缘分，我已经没有其他方法可以解释了。该不会中？哎、我中双刀哎、双刀是哪个妖刀？来看我中谁？紫灵眼，哈，你也中紫灵眼了、哦？是不是嗓子不干净啊？我是中了。我现在很紧张。OK， 我没中。啊、哈？又见到你了。干嘛？我跟你说，我不是双蛋黄，我是三蛋黄三蛋黄啊 ！OK， 我要怎么输啊？哇，我好强哦！我三蛋黄，我实在太强了，哎，真不愧是我自己。讲什么鬼话 ？A few moments later， 兄弟们，礼包码再加码三组，
贴脸是哎，我这个石头只有一个蓝，赤鬼我来了，我上来了，你上来了，你抽到几？顶级双蛋黄，哇，你也抽到双蛋黄啊？双蛋黄。那我们现在我们两个只差一只传说，对，只差一只。哎呦，秋霜色，在下云水三，你现在剩几抽？你剩二十抽吗？我好像剩十抽。哦，那我再追。我这应该是第九十抽。我上回来第九。哦，哇，我又要拉开距离了。我这第九十抽。不要啊！有金色，一颗。也有人唤作血千金。这么轻松的吗？但奴家弹性这么好的吗？为什么人物都可以这样一直？你看这个腰身，他为什么可以这样子？来一道金光，金光喷射，水喷了。你有吗？你有金色吗？我喷了，我喷了，我喷了，我喷了。你喷了几次？看起来是一次，但不太确定，至少喷一次。至少啊，至少一次。但我现在追不上你。我是要两次才追得上。有老点的大人相扶。对，你要双蛋黄。神速鱼，可恶！主播，你们真的在抽卡吗？我不是在抽卡。可恶，减一。哇哇，看来是我赢了。哇哇哇哇！哇，那赢家是不是有些福利啊？你们想要什么？你说，我尽可能满足你。要要抽 BYG 口罩吗？绝版品。我可以啊，你要偷几盒？那可以寄给我一盒吗？我一盒偷给那个。一盒太客气了吧？我寄十盒给你，寄十盒给你。谢谢特哥 ，BYG 善。BYG 一级善。我原本想说可能是我输，我就想啊，今天可能又要跳舞来怎么样？看来是不用了。那既然你都准备好了，对不对？口罩也送了十盒。你是不是应该要礼尚往来一下，跳一下啦，拜托啦！真的假的？要吗？聊天一分钟，一分钟就好，一分钟就好。一分钟吗？就一分钟，一分钟换十盒口罩，绝版的哦，绝版口罩哦。好，十盒。哈哈哈！拐到了。哎、欸，但我今天跳很危险哎、欸。你站起来，我确认一下。哪里危险？好，我站起来。哦哦，好好好好这样这样，好好好好好。啊啊啊！哎、欸，真的很危险，真的有点危险。我操！没事，我觉得跟游戏画面比起来，应该还可。我也站起来了。我会不会毕业啊？我随时把它拉掉，可以吗？只要危险，我就马上昏。我现在压力很大，压力很大。挡好，拜托挡好，拜托挡好，拜托挡好。哈哈哈哈！可以吧？可以吧？满意吗？满意吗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我，你刚站起来的时候，我也站起来了。哦、真的假的？对对对。那我不信，我要看。冷静。哦，那今天感谢你陪我一起抽卡。铁链，我等一下下播马上送到，马上送到。我到门口会按电铃。哦。好好 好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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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等等见，拜拜。谢谢特哥，拜拜。